节气处暑到，鼻子、喉咙容易不舒服吗？温差加上干燥，可能刺激鼻炎。3种食物可缓解不适：1. 罗汉果，常用来清咽润喉；2. 枇杷，帮助生津，缓解干燥感；3. 莲藕，用来煮汤，温润补水。鼻塞、鼻涕倒流，可按列缺穴；鼻塞不舒服，可轻按印堂穴；头痛、颈部紧绷，可按风池穴。平时应补充水分，避免冷气直吹。若持续不舒服，还是要请医师确认。